不同类型的感冒，中医有一些茶饮也可以来做一个治疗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现在有分3个不同的型。刚刚讲咳嗽，对，咳嗽有内伤咳嗽跟外感咳嗽。那我们这边讲的就是比较是感冒外感咳嗽的这一种，因为内伤有很多原因嘛。那外感就比较好分哈。那我们讲说第一个想风热的咳嗽，大家看到热就知道说它一定是一个热象所以像这种咳嗽，它的痰会比较是黄的，比较粘稠的。然后这种感冒它也比较有热，像喉咙痛这些，对对，就对，然后而且通常都会有喉咙痛，甚至有些有发烧的这种状况，中医讲叫风热，所以我们要去我们的风热的话，就是用一些比较清凉的一些药。那我们就推荐一个叫做桑菊茶的这个，就是用我们的桑叶。桑叶的话大概取1钱，然后菊花的话是用1钱，然后搭配的话陈皮。陈皮的话，其实刚刚秋香老师有讲，我们很多柑橘类的东西，它其实都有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所以刚刚那个秋香老师是用那个荆棘，那我们的陈皮其实也是柑橘类，它晒干的皮。所以我们就把它搭配一个茶饮，就稍微这样煮，大概煮个10分钟，因为像这种花叶类的，它其实很容易对就煮熟了，所以是水滚了丢进去10分钟就好。就是你在水还没有滚的时候放进去也可以，然后水滚了之后大概煮个10分钟，然后再焖一下就可以喝了。好，小猪你多喝一点，对，它就是淡淡的这样子。对啊，等下来续杯。那第2种呢？那再来的话就是属于风寒型的这种感冒，寒的话它就是比较冷，所以它的感冒的话那种痰是比较水的。就刚刚秋香老师好像喉咙一直有泡泡，你咳出来的观察一下你的痰，它也是有泡泡稀稀的，然后通常都会有一些流鼻水。我女儿是这种，对，小孩可以喝吗？这个可以，可以哦。它其实也就是我们讲说桂枝，其实就是跟肉桂它是同样的植物，但是它是比较枝叶的地方。对，所以这其实在料理其实也都用得到，它比较偏向食材的部分，搭配点生姜，那一样我们加陈皮止咳化痰。那这个茶的话其实也是很好喝。那它喝的次数呢，就是比如说1天可以喝3次。1天的话，我们这样1帖，刚刚讲说1帖的剂量就是桂枝差不多1钱，生姜2钱，陈皮2钱。大概1天就是喝1帖这样子，1帖，也不要喝过量。对对对。第3种我们讲说就是一种燥咳，燥咳的话，像它这种就是咳嗽，它都是比较没有痰的这一种干咳。对，就是它像现在秋季或是秋冬的时候，或是有些老人家比较容易，因为老人家常干咳。这次我扛了啊！不要再。对，因为我们中医讲说老人家他是属于阴不足，阴就是我们身体的精华液，就是呼吸道里面这些黏膜的保护比较不足的人。阴虚啦。对，阴虚，对，就是像黏膜这个保护不足的人，他可能就比较容易像干干的，然后有时候清喉咙，或者有些人比较常抽烟。常抽烟的人是呼吸道的，对我难免有时候应酬会跟人家抽根烟，对，抽烟喝这个好，保护力比较不足的人，对我们的话就是用沙参，沙参的话它是一个，它虽然是参类，但是它没有一个大补，因为通常对沙参它是参，那它是跟我们人参、西洋参不一样，它没有那么大补，它就是一个专门入肺润肺的一个中药材。那搭配的话，我是搭配男性，一般人在家里如果是泡茶，我会建议说是用男性，因为男性它比较没有毒。没那么苦，对，然后也没有那么苦。那北性的话，它有点小毒，那使用上面剂量要稍微注意一下。那这2个的话也是我们把它煮茶，但因为它也是要煮久一点，大概煮20分钟。那你沙参跟男性大家可以抓个2到3钱做1帖这样子。中间那个是什么？蜂蜜吧，加一点点的蜂蜜，因为其实我们呼吸道的这种干。刚刚我们讲说甜是会生痰的，所以你痰多的人不太适合用这种蜂蜜去润我们的肺，会让你的痰更多。但如果你是属于燥咳的这种的话，你可以加一点点的蜂蜜去润。像我们的一些那不要蜂蜜，像我们中药的那种枇杷膏，有一些它里面带的就是像麦芽、蜂蜜那一类的。有痰就不要喝那些。对，有痰的话就不要。因为我以前都乱喝，就是咳嗽咳到不行，就是喝蜂蜜水，不然就是枇杷膏。对，像有些人会觉得说，为什么我咳嗽，然后吃枇杷膏没有效，是因为说你的症型不对。你如果是这种热咳的，或是这种感冒的咳，你吃枇杷膏的效果可能没那么好。网络上还有很多偏方说这样子对咳嗽有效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对还是错。偏方1，请问蒸煮大蒜水可以治疗咳嗽吗？两位觉得？蒸煮大蒜水哦，我有听过呢。你真的有听过？还有听过洋葱水？他是这样做的，就是小孩子大概2到3瓣。2到3瓣，然后大人大概6到7瓣，那有，然后呢剥好之后放在碗里，好，就是我们一般吃的碗，对，然后放8分水，然后进去，然后直接放到电锅去蒸，
然后喝那个水，对不对？然后喝水，对。洋葱也是这个道理。大蒜是很辛辣的，这样不会有影响吗？没有，它只要过热之后完全没有那个辣了。对对。所以真的是可以吗，老师？大蒜里面本来有一些硫化物啊等等的，当然它里面也有一些含微量金属啊。它本身会增强免疫力啊，等等的。其实大蒜并没有治咳嗽这个功效，它比较是健胃，然后就是解毒杀虫，它并没有治咳，只是说这个东西它喝起来有可能可以让你的免疫力比较提高。你在感冒的人，那洋葱跟葱白对，其实意思。那我们葱白像这种辛香，它有点通窍，就是鼻塞它还可以通一下，所以喝了会比较舒服一点。吞一口蜂蜜马上止咳，有吗？这我没听过。可是我听说就是吃一匙的砂糖也是可以止咳。你这个更荒唐，我都会这样做。一匙的沙子我还相信一点。砂糖我都会这样做啊，我会吃砂糖。医师的脸是哪来的啊？有我小时候吗？没有，我小时候就听这个，然后一直听，所以我每次都会这样做。砂糖，对，砂糖，沙士加盐吧？不是，是吞一匙砂糖。以前我们记得好像我们那个什么。那个打嗝的时候吃砂糖，好像可以把它抑制掉，对不对？但是大家要叫他吃一个糖。对啊，吃砂糖。但是你说会治咳的，好像没听过。美国科学家有做过实验，其实是有做过的，他是做夜咳，尤其是小朋友儿童夜咳，晚上就是说他晚上睡了以后，他容易咳醒，爸爸妈妈也都难过。那这时候他有做，就是分2组，一组就是用这个天然蜂蜜啊，绝对不能买到合成的或掺假的。那另外一组是用我们现在西药的止咳药水啊，化痰药水去看，结果蜂蜜的效果比较好。哦，真的是比较好，对，所以你在睡前大概差不多半个多小时到1个小时左右，用纯蜂蜜吃1小口含进去，不是泡水喝哦。就一匙含下去，对，这一匙含下去，让它慢慢的含进来，对，让它化进去，它对于夜咳有很大的帮助。可是会不会是如果像医生讲有痰，可能就不适合，会不会？它应该可能是要看一下它的症性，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说小朋友如果是1岁之前的话是不能够吃蜂蜜，对，所以要稍微注意一下，要1岁之后。所以就是说，如果说你因为西医没有症型的问题嘛哈，因为它是宾州州立大学做的，所以基本上没有症型的问题。所以你如果是夜咳，然后小朋友是大于1岁，然后呢医生都有看过，没有什么其他问题，你就是只是担心夜咳的话，那可以含一个蜂蜜。睡前吃甜的不会蛀牙吗？还好啦，因为就是吞完再刷牙嘛，再漱个口吧。不是。半小时1小时前吞完之后，你可以刷牙。你睡前可以刷牙，没关系，把假牙拿掉就好了啦，就不会蛀牙了。还有偏方3，久咳不愈吃香蕉炖冰糖有效吗？有奇效。香蕉这么厉害。它这个非常好玩，它做法也是一样，它就是一个碗啊，一个碗，然后你把那个香蕉剥开以后呢，切一半就变成2个，放在碗内，然后上面就撒上刚刚那个邱江老师的那个冰糖粒，撒上冰糖粒，然后呢加一点点水。这个水不是像刚刚那个大蒜水加到8分满，就加一点点水就可以，然后下去蒸。那蒸出来以后呢，它连香蕉一起吃，可以吗？这个我现在在回答，我现在在告诉你是什么，那可不可以？你要问大家。直接告诉我有效吗？从网络上看了哈，也有一些人有效，真的哦。那我是觉得就是一样，跟第一题一样是无伤大雅，因为香蕉本来就能吃，而且很多人做香蕉蛋糕啦，对，什么苹果蛋糕也都是煮熟的。可是怕生痰的状况会不会更严重啊？医生觉得甜甜的，所以这个的话，我觉得比较适合的，它是因为你看它前面讲是久咳嘛，久咳不愈，它就不是我们那个感冒的那种咳嗽，对，通常是比较干咳的那一种，比较因为香蕉的话，它其实是一个凉，它其实它吃起来那种滋润的感觉，它是比较凉润的，所以对于那种燥咳或是久咳的这种慢性的，可能咽喉炎啊这一类的，应该会有一些功效，而且我觉得这个无伤大雅，就跟我们像那个冰糖炖那个鼻一样啊，就把它当成一个保养的一个东西。但是不是风寒感冒？对，就是不是在感冒期间，因为他讲久咳不愈，不是你风热风寒的时候、感冒的时候再吃。但是我们有听过那个什么。
烤橘子有没有？把橘子烤一烤，有，真的有效吗？烤橘子这个部分的话，其实我很多病人都有你说烤肉我们时常烤啦，但是烤橘子哪有那么多时间？橘子就很特别，好，橘子你如果在感冒期间你吃生的会咳得更厉害。对，因为它太凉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它是寒凉的，但是你烤过之后，它的性味会改变。刚刚我讲柑橘类，其实它都有止咳化痰，尤其是橘络，就是你掰橘子外面会有那个丝，对，一丝一丝那个是中药，它就是止咳的中药。好，所以我们改变它的性味，我们就是把它烤过了之后，然后你不要把那个丝去得太干净，对，然后其实是有止咳的功效。那如果没有烤过，我吃那个丝可以吗？也可以啊，只是把橘子留给别人吃，然后吃丝。对你吃那个丝的话，它也会，只是它没有味道。像有一些人没有那么严重，好不好？家境没那么清寒，该给你吃的橘子还是会给你吃。那有些人他们会在那个橘子的尾巴那边就是掰起来，撒一点盐进去烤。就补充一点，因为有时候感冒的时候补充一点那个电解质这样子。坐着看电视或上班的时候，有些穴道按摩也可以帮助你来防止咳嗽。我们请罗医师告诉我们。我们的话，先有一个叫喘咳穴哈，喘咳穴的位置就是食指的这个地方。这个好，就是我们指关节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这个，好，我们的掌指关节，它是比较靠近小指的这一侧，好，所以大概是在这个位置。好，所以你如果常常有一些呼吸道问题啊，会咳嗽的人，可以按这个穴，好，这里就常常做一个按压。哦，好，我们讲说有按到位置，它就是对酸啊、麻胀啊。你为什么感觉很开心啊？因为我觉得我会有感觉，真的会痛，我应该是有问题。好，酸麻胀痛都是正常的一个感觉哈。然后第二个的穴道，我们讲说是鼻通穴。就是呼吸道的话，像有时候感冒啊、咳嗽啊，因为鼻塞，它是在这个位置，就是我们的鼻子下面这边，跟法令纹交界有一个是迎香，然后再沿着法令纹往上走，这个地方，它叫做鼻通。哦，这里很漂亮耶，两边都有穴吗？对，我们两边很性感，两边都有。我们的穴道是左右手都有，两边都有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穴道是上心穴，上心穴是我们的发际，发际嘛，发际的中间，对。观世音穴吗？对，它上面，对，上面就是我们发际，就是上缘的地方，然后大概是一个大拇指的一个高度，差不多是1寸的地方，这个地方的话是一个上心穴，贴起来很像。这是这里是发际这里，对，发际的上缘，就是我们眉毛中间这边往上，对，这边这个地方，所以这边也可以按。对，这里的话它可以提高免疫力。大家记起来，一个是这边嘛，两个喘咳穴中间，然后这叫什么？鼻通，鼻通啊，然后这里鼻子不通啊，上心，向心，对，对治疗咳嗽是有帮助的哟。